教给大家一个窍门啊，你只要是看见遇上有这种犯散现象，并且这种犯散现象里边同时有沁色等现象，基本上就八九不离十判断它是入过土的东西。看一下，哎，这就接近那个精雕的了。看到方头了没有？你不是刚才说这个阴线方头吗？这个阴线前面是方头吗？它要再精细加工的话，就是个方的了。这样还不太明显，这种沁色它是不是都有根儿啊？哎，在表面都有根儿，很自然。你看为什么是坨的呢？只有是坨来回转的时候不经意带了一下，这才是机械造成的一个现象。当然现在高速旋转的工具如果是不经意的话，也很容易留下这样的特点啊。如果这个不是管藏的话，好多人就把它会认为是个假东西。最后一个啊，看没有，这个也是经过修磨了，但是呢这个直接是坨修磨的，没有坨棍儿，或者是你说那个烟条也好啊，反正就是大自然接种的这些材质。